孩子很容易受人家影响，爸妈该怎么教？你的孩子会这样子吗？就是呢，到了团体里面去的时候，很容易受人家影响，人家做呢，他也跟着做，然后呢，好的不学，学一堆难听的话回来，然后在学校的时候开始学会打人、骂人、顶嘴，很多的事情。今天是农历年前的最后一集教养直播，所以呢，我要跟所有的爸爸妈妈先说新年快乐。然后呢，我们今天呢，请到一位大师来讨论这一集。为什么？这一集我觉得很重要耶，这是一个孩子未来要成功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好，一个关键。今天谈的是一个心智的一个课程，一个社交的一个课题。所以我觉得今天中午来讲这一集就是孩子，你的孩子会不会很容易受别人影响？进到团体里面去的时候，你就发现很容易受别人影响。中午在看直播的妈妈来打个招呼，好不好？陈丽雪 ，Hello， 午安，有看到你。孩子会不会很容易受人家影响？进到幼儿园里面去，进到小学里面去的时候，会不会很容易受人家影响呢？郭玉凡妈妈，午安。今天是农历年前最后一次教养直播哦，所以一定要追上。好，好，应该要套其他的直播组的话，来，请你们现在刷起来，这样好不好？哎、哦欸，好咯，对啊，好，来，慢慢练了。好，来，张金娥 ，Hello， 午安，导播也在现场，哈、哦，好，来，午安，还有我们一位心理学的大师，好，我现在要好好介绍他出来，他是唯一一个上过我三次直播的人，好、哦，阿内有没有？对啊，是我的荣幸，真的是我的荣幸，好好。他的著作开始猜哦，等一下谁要来跟我们一起解答这一个现象？孩子很容易受人家影响，情绪很容易受人家影响，齁，然后呢，行为很容易受人家影响。进到团体里面去的时候，人家做什么他就跟着做什么，齁，然后呢，跟着做的时候都不会判断哦，好的也学，坏的也学，而且坏的学更多。好，你的小孩有没有这样呢？齁，好，这位心理学大师呢，好，他的著作《情绪阴影》。与父母和解，2018年情绪寄生更获得年度十大影响力好书。好，好，有没有人猜到这位大师是谁呢？好，今年度出了一本我桌上的这一本好书，有没有看到？好，好，心智锻炼，好，心智锻炼。好，我看完这一本的时候，我觉得无敌强的啦，怎么可以写的那么厉害？你知道吗？这种训练我看完以后，我花了好几天去思考，真的很适合用在训练孩子身上。因为现在孩子就是怎么样，常很多人来找我说，老师，我的孩子心智不成熟，老师，我觉得他耐挫力很差，老师，我觉得他很容易受人家影响，老师，我觉得他常常容易跟风，然后呢，最后呢，在团体里面弄得很挫败，好朋友也不理他。还有一种哦，是他不把人家，就是人家不把他当作好朋友，但他还是觉得他自己是人家的好朋友。很多孩子的现在的这种心智解读啊，心智能力啊，或者是这种耐挫力啊，这种能力很差，有没有人猜到呢？哎、欸，有哦，哎、欸，你的粉丝来了呢。好，我们欢迎许浩怡老师。浩怡老师的粉丝。大家好。超级荣幸，妈呀，是我很荣幸，我请你三次哎，真的，我请你三次，真的是很久了，真的，怎么会这样子呢？从情绪阴影跟父母和解，情绪寄生，然后你看还获得年度十大影响力好书，嗯，对啊，那像你每年都是第一名，妈呀，对啊，然后这次的心智锻炼，我觉得真的很好看，你们等一下。你等一下直播结束，我们先把这一题我邀请浩怡老师来，就是我先把这一题先解决掉，嗯，好，因为这一题我觉得太重要，对，这是我今天称为这一集的直播啊的内容叫做要帮一个孩子未来成功的一集，对，嗯嗯，因为他一定要有这种能力，嗯，你今天如果错过今天中午这一集，我觉得你会很可惜，因为孩子要成功，未来不是智力，同不同意？同意。因为呢，你知道吗？其实我们其实做有时候做生涯辅导，你会发现很多父母都会告诉孩子说：“哎，那个有没有读好？那个有没有读好？”在他们要机测的时候，对。可是其实那个时候其实都顶定了。对呀。重点是他进考场的时候，他能不能稳定，不要受旁边环境的影响。对对对。所以呢，其实心智强大真的很重要，对大人小孩都很重要。对。就从这个刚刚讲的更直接，其实就是帮助他成功，帮助孩子成功，也帮助我们自己可以重新思考成功是什么？没错，连教养这件事情都要重新思考。嗯，对啊，对自己的
锻炼。哎，而且你知道吗？我最近收到很多读者的回馈，我就发现其实心智锻炼对小孩来讲是把他养好， 对大人来讲是重新把自己养大。哦，这句话很重要哦，因为我们以前也不见得被好好的养过、对待过，所以心智可能有时候也蛮脆弱的。我觉得这一本书根本是你前面的延伸，嗯，就是情绪阴影跟情绪寄生。对于小书迷的我来讲的话，我认为是延伸。你讲这样我都觉得哇，我真的很开心。没有没有，因为我其实我看书的时候，我不敢说我把它全部都看完，但是我真的我蛮会抓重点的。对，我看东西就比较会抓重点，然后我就觉得说，这个其实跟情绪应跟情绪寄生是有很大的关系。因为如果你心智没有锻炼，或者是孩子，我们今天要谈的是孩子，这些东西是没有锻炼，它不够强大的时候，那当然就很容易被勒索啊、阴影啊、被寄生啊。对，我这样讲的对吗？有，因为我这本书其实跟我以前最不一样的是多了一个作者。对，而且我们两个人是扎扎实实和谐、是啊，中一人写一半。你知道另外一个作者是谁吗？中职的刘德华，哪里好不好？好，中职他现在在屏东，不然应该可以想来的。真的好，就是周思齐，周思齐啊，对啊，然后所以我觉得这一本书呢，因为我们两个人前面都出了一个书，其实都在谈情绪这件事。对，那情绪应该就是说，其实有时候我们事情做不好，就是太多的情感把我们笼罩。对，然后所以这本书其实确实是延伸来，我觉得人生怎么样可以有主导权，就是你可以掌握你不好的那些时刻。对，不然我接着他这句话，不然就会很容易受人影响。对，没错。那我们接着好，受人影响或事情做不成。对啊，受人影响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有自己原本的那个主见跟原本的那个想法。我觉得孩子很容易这样其实还有一个最大的影响就是说我容易受人影响。其实有些人如果损你，你就看不见其实你有价值。哦，真的。其实这年代的孩子呢，最重要就是你可以看见你自己的价值啦。真的真的，那赶快来聊。孩子如果没有办法看到自己的价值，我们讲比较白话一点的行为，人家做他也跟着做，好，那你说比较小，我觉得可以理解。可是稍微大一点的时候，譬如说中大班的孩子以上，再加上小学生，人家做他也跟着做，你觉得他们是什么心态？其实简单来说，就是像我儿子前阵子就是，就损他一下好了。他就说，别人就出去捣蛋，对，然后他也跟着就出去捣蛋。对，你为什么？全部一整群全部都写了条子来告诉家长。对啊，他明明不知道不可以啊。对，然后这个时候呢，我觉得就有一些比较倒霉的小孩，他可能就被定义成他是比较皮的。对，所以大家就觉得说，一定是那个孩子带头。可是后来我去解析了以后，我就发现我儿子是带头。就是其实老是误会，这种家长很少去分析完了以后发现，不是啊，我们冤枉别人了，是我们自己家的那一个。是我们的，所以我觉得其实有很多东西，尤其我们在处理孩子，他到底我们觉得他受别人影响，受到不好的影响的时候，其实我们常常会有一件事，就是比如我看到老师现在告孩子的状，或我看到孩子很生气，对，我就整个糊在那个乌云里面，然后我就没有办法非常有系统的去问清楚跟搞清楚这件事。事情的脉络是什么？对，可是有时候你发现脉络以后，你会发现那个真相可能不见得是这样。那你怎么跟你的孩子沟通？你发现他是带头的那一个？这里有没有他叫他们承认？他们会承认自己的小孩是带头的那个？不管他不可能承认的。对啦，对啦，好，那孩子也不会承认啦。那没关系，你有这种家长的话，你稍微听听看。如果你发现你自己的孩子是带头的那一个，是班上的 leader， 我们称为 leader 好不好？在业界他叫做 leader， 导弹的 leader， 龙头，其实就那几个人的 leader， 龙头门神 leader， 大概都是这样子称呼那几个小朋友的。那怎么办？怎么沟通？你知道心智锻炼，他其实就在讲一件事情，把所有的东西具体化再具体化，脉络化再脉络化，对，就是我们把不清楚的东西让它深入问清楚。对，所以我刚刚讲的那个问题有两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我要先发现，其实不是人家孩子闯祸，是我孩子他中午不想睡午觉，对，所以他就带着隔壁的同学说，走，我们出去玩。所以呢，其实不是人家，因为老师觉得说，旁边的孩子可能比较容易像带头，对，其实不是，是我儿子闯的祸。那这个东西呢，不是孩子自己承认，不可能。不会啊，没有那个武器啊。你只能一直问他那个时候发生什么事。对，好，中午不睡觉，所以中午不睡觉之前你们在做什么？我觉得这一点你已经非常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先不要先贴他标签，不然他不会说。他不会说。我觉得你的亲子关系做得很好的其中一个因素就是，你看你用的那个方式就叫做那个叫做完全就是声东击西法，完全让他没有准备。对，那再来第二步呢？然后第二步就是，其实我们只要抓一个。
个态度，就是说你对所有事情都要很好奇嘛。嗯、然后所以我就问以后呢，后来我就得到一个结论，我就问我儿子，我也不是直接下结论说，所以你就是带头那个人，没有，嗯、我就问到最后，我就问孩子说，所以妈妈发现好像其实。是你带他出去玩、嗯、不是他带你出去玩、嗯、然后他就想了一下愣了一下，然后他就说哎、欸、好像是、欸、你儿子好诚实哦，因为但是有些还是会拒因为我没有凶啊，我没有凶，然后我也没有觉得我也没有语气怎么样，我只是说哎、欸、好像得到这样一个结论、嗯、没错，然后他就傻笑一下，因为他自己没有发现他带头，对 对，所以呢发现到这里以后哎、欸、其实很了不起哦，我们就可以去讨论、嗯、那你为什么中午不想睡觉，对，所以我们就开始去讨论，其实好像是在跟他讨论一个事件、嗯、对，先不急的插他一件，嗯，对，哎、欸、这个很很重要啊，可是坦白说我这样子问进去以后，我发现其实中午不睡觉也没什么，对啊对啊，就是这也没什么，可是有什么的是带头作乱啊，对，所以对、啊、可是问题就是说要解决那个根源，对，所以他如果在容许、嗯、他可以被容许他可以不睡觉、嗯、他就不需要出去外面，对对对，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如果抽丝剥茧你都知道怎么处理的， OK、嗯、好，那如果孩子的话就像我们早上在预告的时候啊、嗯啊、好的不学，在学校里面都学一些难听的话，有吗？有的话来刷一下表情符号，你家的孩子会不会好的不学，在学校光学一些难听的话，我举例来讲、嗯、屁屁啦，尿尿啦、嗯、大便啦、嗯、对啊，然后一大堆八七、啊、哦，大一点的八七嘛、哦、八七有啊，八七其实我也很喜欢讲但是我觉得不是不能讲，我们大人 也稍微有讲过，我们在 LINE 里面的话传都是这样子、嗯嗯、可是问题是孩子在那个环境里面他不太会判断什么时候可以、嗯、什么时候不行，而且我们现在在教的孩子是他全学，对，嗯，你知道吗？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齁，他不是我们说脉络化、系统化、系统化，我们要先去面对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我们可以讲，他们不可以讲，嗯，以及这件事情合不合理，嗯，那坦白说，如果我们思考一下，我们就会发现这件事情合理，嗯，因为我讲，我已经有人身自主权，我讲别人拿我没什么办法，对，可是孩子如果讲，他可能影响他的同侪关系，对，他可能会影响老师对他的观感，所以对他本身是合理的。那你会不会跟你的孩子讲说，因为这样子的话会影响到别人？看会看法，对，我就会直接，因为这个他们自己看不到，对，然后我就会告诉他，对不起，我的方法都很奇怪，我就会告诉他、啊、所以你到几岁才能讲哦、okay、或者你只能在家里讲，对，这就跟几岁才能交女朋友是一样的，是一样的道理啦，从18岁一直延到20岁，最后延到25岁之后还你研究所念一念再交女朋友，你看那个雅慈就讲得很 对，他就说要教孩子的是他不能不他不我们不是告诉他你不可以讲这句话、嗯、而是你什么时候可以讲这句话，这个叫做看时机说话、嗯、所以不要完全都禁止他，对，你完全都禁止他的话孩子会不服气、嗯、而且没办法满足他的好奇，而且因为他不懂啊，他根本不懂，他就只能把他背下来、嗯、然后你就会比如说你从小是这样教他，而他所有的东西如果对于父母告诉他的规则他都不能理解的话，对对，他到最后会发生一件事、嗯、很严重的后果，就是他到国中的时候他就会开叛逆，哦，对、啊、然后那个时候他就会用尽他全身的力气来反击、嗯、所以如果大家理解这件事，其实叛逆他其实在心理学上是一个概念，就是说他其实是要告诉父母你之前跟我对待的方式是需要修正的，对，所以如果你孩子现在还小真的要恭喜你、嗯、你可以从现在就开始做这件事、嗯、可是你知道为什么很多爸妈没办法做这件事、嗯、因为爸妈心智也不够强对啊，所以心智锻炼、哦、这里面有五种核心的力量，好，专注力、恒毅力、爆发力、稳定力跟孤独力，我等一下再跟你讲说我看完这本书、嗯、我认为跟教养有什么关系，因为我觉得这本书还蛮重要的、嗯、你有空的话一定要去拿出来翻一翻，去书店翻一翻，上博客来，然后上机食堂去看一下这些书的介绍，这样好不好、哦、所以其实刚才讲孩子容易叛逆是不是一种心智不够强大的状况，叛逆其实是他的心智正在很剧烈的变动、嗯、人生啊，尤其对孩子来说，其实大人也是一直有一个很困难的抉择，这是人生都必须面临的议题，就是我要听别人的还是我听我自己的、嗯嗯嗯、然后有孩子对于孩子比如说婴幼儿啦，然后或者再大一点到学龄期，
他开始其实学龄期的时候人的主见才会出来。对，其实在大概小学之前，现在的孩子比较早熟了，所以大概中大班之后你就会发现他变了一个人。哦，开始心智越来越成熟。哦，不要，哦，不要，哦，不要。对啊，就觉得他很讨厌。对，可是他其实呢，如果说我是家长，我在旁边观察，有的时候我们自己当父母的时候，你会发现孩子第一次说我不要的时候，我觉得很伤心。他以前都很听话，像天使一样，为什么他现在？但我觉得更伤心的是，我最讨厌妈妈的。有没有我讲过吗？他最担心的，还有最伤心的，应该就是我最讨厌妈妈的，因为你养把他养那么大，你每一天都那么奉献那么多给他，然后又陷到一个漩涡，跟陷入一个陷阱里面去。我最讨厌妈妈。好啊，那你就不要妈妈了啊。好啊，那我再也不帮你煮饭了啊。好啊，那我再也不怎样怎样怎样，就陷进去了。是，你知道这个其实就是妈妈自己也还没有够稳定。有啊 ，Winnie 他说我作为妈妈心智也不够好。好 ，OK， 所以我觉得大家都需要锻炼一下嘛。对，我觉得大家都需要稍微锻炼一下。那还有一种小朋友是这样。在团体里面，他很在意同侪对他的看法。对，他很容易受人影响的是这种行为。他很容易在意同侪对他的看法。同侪如果取笑他，或同侪不跟他好的时候，他觉得天崩地裂。我觉得这个未来世代的孩子的整个社交关系，还有这些与人的关系，我觉得有一点在崩溃跟瓦解当中，我很担心这一点，因为他们现在都智力很高，可是与人的相处跟与人的处理，或人际 EQ， 或者是与挫折的相处，对，我常在讲这个东西，太弱了，对，那怎么办？就是这种很在意别人，其实老师，我就是你讲的这种小孩，哎呦，那你怎么过来的？赶快讲，快点，快点分享绝招。心智训练里面刚好有讲到这个，对啊，我们刚讲说五个力量嘛。然后从比如说专注，然后到恒毅，其实有一个就在谈这件事，就是爆发力。爆发力你可能很难想象说爆发力跟刚刚这个有什么关联。爆发力其实我们在心智锻炼这本书都重新把这些名词做了一个新的诠释。爆发力叫做看见价值。哦，看见价值。看见价值。带孩子看见自己的价值。对。有的时候看见自己的价值，还有另外一些时候要看见别人在做的事情的价值。真的。妈妈在教我们的时候要看见自己的价值。要看见自己的价值。不然的话会很沮丧。因为我想很多妈妈都会有一个体验是说，其实你也不想骂小孩，可是你有时候不自觉你就会失控一直骂他。对，可是如果你不懂得你骂他其实本身可能是有一些价值，你就会变成有罪恶感的母亲。 对，那这样的话你就会听旁边的老公，他可能才回来啊，然后就是哎，怎么看回来就看你在骂小孩，说你看你就是修养不好，你就会被他影响，你就会觉得说啊，那我可能是没有，不是一个非常好的妈妈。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学会看见自己的价值。OK， 所以在爆发力爆发力这边的话，我们周思琪，我觉得他有一点周董，这周董啊，他在里面他有提到一件事啊，写到他的爆发力。对，因为我们这里面有一章叫做在谈伯乐。然后伯乐这件事情，你知道思琪他有一个奇葩，他现在是中职，就是他已经打第16年。然后我们的职棒选手平均的年资是3.9年。对，也就是说一个人平均只能打3.9年，跟他打16年。对，所以恰恰退休以后，他变成场上最资深的，年纪也最大的。对啊。然后他怎么达到这里？可是他小时候其实不被看好。所以呢，如果他也是那种很容易受影响的孩子，他小时候就因为挫折，我觉得他不会打到现在。这个真的要有一句话，要有看见自，就是要有那个被讨厌的勇气。对，被讨厌的勇气。对啊，就你书里面有写到，就是要有被讨厌的勇气，就是当人家已经批评你的时候，或当人家已经觉得你不好的时候，你怎么样稳住自己？对，没错。那你知道他怎么稳住自己吗？而且他从很小时候就这样哦。他呢小时候有一次，就是他其实小时候因为他有一个同学叫曹景辉，曹景辉就很厉害，然后思琪就显得很平凡，所以教练每次他们在练球的时候都跟思琪讲说啊，你不要练了，你回家种田啊，你那个没有天分。那你看看如果是一般的孩子早就垮了好不好，对，包括是我放弃了，我可能就真的就觉得说我可能不适合做这个。对啊，那他是怎样，他觉得他种田种不好。你知道爆发力的重点就是我要看见价值，对不对？那你知道他那时候做了多奇葩，他不是找自己的价值，他是在找教练为什么这样跟我讲。所以呢，你看他那时候才几岁，但他很认真在思考教练现在讲这句话是为我好，还是想要打击我。
后来他发现，因为他们都朝夕相处，他做了一个判断，教练其实是为我好。嗯，所以教练为我好这件事情，让我知道哦，我可能真的要有别的出路。嗯嗯。可是他不想回去种田、啊。对。所以他就知道，那他在打棒球的时候，他不能放掉念书这件事情。嗯。所以呢，因为教练跟他说你要回家种田，他却变成一个好。可是我还是很想打棒球。嗯。但是如果我真的要回去种田，我又不想，我同时间要好好念书。嗯, 嗯, 嗯。所以他同时间成绩也不错。哎、欸，这个要很有很强的自省能力耶。嗯所以我们把它画成表格，对、啊、在书里面就告诉你、啊，你可以怎么透过这些表格去引导孩子。是啊，是啊，而且你可以测试自己的心智强度，哎，对，你看我真的有测啊，嗯、对啊，这是我自己做的测验，这里面有一些心智的这些测验、啊，是，测、啊、完以后我自己有一个分数啊，嗯，对啊，哈、嗯，很差的分数啦、嗯，你不用看，哦，好，对啊，所以这个其实我觉得这个值得去研究一下，而且你刚才讲的那一段啊，嗯，我觉得可以套到教养里面去，是，嗯、就是当一个孩子的心智强度不够强的时候，好，我们在讲，当然这个只是比较小的范畴，包括耐挫力不好，对，嗯，耐挫力不好的时候，嗯，父母要做的事情是引导他去分析，耶，对，引导他去分析，对，去引导他去看见他看不见的东西，对，你们如果觉得这些话很重要，你一定要抄笔记抄下来。父母最大的一个责任，要帮助孩子培养他的心智的时候，是要去引导他看不见的东西，对，而不是只有一直在批评他看见的东西。没错，因为他看见的可能都是缺点啊，因为缺点很容易看到啊，对，自己不好很容易看到啊，对，或者说是别人很别人怎样的时候，他都先看到别人，对，然后呢，然后看到自己都是不好的，看到别人都是好的，对。你知道吗？你看我看到好多的朋友在问说，是很难再引导他们去细想怎么做。其实大家就可以利用一些比较细的东西、啊、哦，有具体的方法。对，在心智锻炼这一本书里面，其实我们写了很多的表格，对，就是说你看对应嘛，就是对象呢，可能有看好我的人，不看好我的人。其实现在的网络霸凌年代，孩子真的很重要。嗯，不看好你的人有哪一些？我把它写下来。我真的觉得这一个很重要。然后反过来变成是我从他们身上看见什么？是、這個、他们为什么要讲这些话？他为什么要看好我？没错。那后面就是我可以调整的方向。已经有妈妈直接讲她需要这本书了。我真的觉得大人跟小孩这一本书真的都会非常非常好用，因为我觉得今天在讨论的就是如何教孩子不受人家影响，还有自己如何不受人家影响、嗯。譬如说过年了。你会不会受人家影响？会啊。你会不会受人家影响？你回答我。要过年了，你每次过年要去一些情境，包括拜年，或者是要回娘家，或者是要回婆家。其实有些人说过年不如上班。是啊，另外一种鬼才。有这种感觉的话，请你刷一排好不好？对啊，就一定是这样子啊。所以会不会受人家影响？那会不会受人家影响，就可以看出你的心智强度到底够不够？对，没错，你就够不够？会不会人家直接跟你讲说，啊，今天呢三比八，啊是有在吃不？嗯，有没有在？那、啊、你用假虾米呀？哦，好，哦，马上受到影响，有没有？妈妈就马上会受到影响啊，会受到影响，对啊，然后嗯。今年年终领的好不好啊？对啊，啊，比去年差、啊。对啊，哈，换一个公司啊。对啊，干嘛？老师，你怎么这么可以马上这么入戏呢？都这样啊，不是啊，真的啊，就是都是那种会遇到那种情绪，所以真的心智强度要非常非常庞大。哦，有 Apple 说超需要这本书，有电子书吗？有电子书，有电子书，有电子书，电子书，赶快到博客来去找一下哈。好，来如何不受人家影响？这个在心智力里面叫稳定力。稳定力，对，好，稳定力，看稳定力的那一边。共同作者叫做亚洲选球王，对，中职刘德华，对，有压力。亚洲选球王，所以他很会选那个四块球保送，对啊，对啊，这是他的特色。对，那大家有没有想过，就是稳定力是什么？人怎么样稳定、嗯？我们以前有一个，我觉得其实是错误的概念、嗯，我相信洪哲一定也同意。嗯、大家都觉得说，比如说情绪稳定是天生的，对，比如说这个人他就是情绪比较稳定。可是你如果看洪哲之前的那些书，其实我们都强调一件事 ，EQ 一定是可以教的，对，包括不只是小孩，包括大人，其实情绪的稳定力大家都可以培养，对。所以在心智锻炼里面，稳定力其实他在讲的就是说，我们怎么去面对外在不稳定的事物、嗯嗯，也就是说怎么不受人影响，对。那稳定力呢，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我们书里面有
提出来，我发现很多运动员他们其实都有两种习惯。嗯，两个习惯。他如果过年要回去，对，你必须要先养成两种习惯，第一个叫大习惯，第二个叫小习惯。什么大习惯？大习惯是什么？如果你发现你过年回去，你就很容易受影响，或者是说孩子在班上很容易受影响，就是他觉得他人缘不好，嗯，然后同学都会嘲笑他。对。那大习惯就是你有办法让他承受嘲笑程度变大的习惯。嗯嗯嗯。嗯嗯，比方说我可能就会带小孩去公园，嗯，公园因为那些小孩可能都不太认识，不认识，陌生，可是妈妈其实可以鼓励他到公园去跟其他的孩子一起玩，嗯，然后他在那边会遇到很多挫折，嗯，可是我在旁边因为人家不理他，对，我不出手，对，然后我让他在那个地方体验挫折以后，结束以后我去询问他他那个当下的感受，嗯，他刚刚遇到什么，嗯，透过这些来练习，所以给他一个环境去练习，没错，因为那些东西对他无害，不要在温室里面，嗯，对, 对，他如果跟公园的小朋友吵架或有争执，对，他不用天天看到他，对啊，所以这个东西呢，我就把他也不会那一个都一直小霸王一天每天都霸凌他这样子，对，只是那一下下的那个一下下而已啊，所以你知道他如果回来，他今天在公园全然挫败，我就跟他说，那我们下礼拜再去，嗯，大习惯就是你非得一直去，一直去，一直去嘛。然后我就跟他说，那你挑一个下一次你想跟他交朋友的人，没错，这东西就是大习惯，然后如果在运动选手比如说私企上面他就会是打750球，嗯嗯嗯，这就那种很大，他会让你视野变大，对，然后另外一种叫做小习惯，嗯，所以同样的如果我们过年回去我觉得亲戚讲话都很酸的话，我最近呢就要趁这几天多去接近一些讲话很酸的同事。哦，真的吗？对啊，因为你这方面对他比较无感，啊，OK， 所以你就可以，所以是一种减敏感哦。哎，它其实是一种减敏感法，哦，你说对了，对，哦，不要平常就是减敏感，啊，对，你不要在一个温室里面，然后都没被攻击过，然后一遇到那个时候你就受不了。对，所以大习惯就是走出温室，然后让你带孩子的心智力变大，没错，这很重要。小习惯呢，就是你的幸运物。幸运东西，嗯，具有疗愈的东西，像我很典型就是珍珠奶茶，嗯，那像思琪喜欢喝加了很多冰块的黑咖啡，哦，每个人不太一样。你最喜欢什么？我抹茶拿铁。抹茶拿铁，那你们一定也有你们的。对啊，对啊。所以呢，如果你记得这些，比如说我喜欢黄色的香蕉，对，那你这次回去过年的时候，或者是孩子他到班上的时候，像我女儿以前她其实很容易抠指甲，她紧张就会抠指甲，紧张。可是我发现他很喜欢摸毛毛的东西，我就把几件衣服过期的衣服上面毛球剪下来，我让他刚开始去上课的时候我是带着毛球在铅笔盒里面，对，然后他只要一紧张我就跟他说你可以摸那个东西，所以他是靠这样子度过一开始紧张的内向期的。这东西就是小习惯，这些小习惯很重要，因为这些小习惯可以帮助他不被环境影响，嗯，或不被自己的情绪波动影响，嗯嗯哦，这很重要。对，我对心智强度这边我的看法是这样，我下了一点点小小注解啦，嗯，请浩宜听一下，嗯，我觉得只知道 EQ 是不够的，更要锻炼的是心智强度，这是2020年我们的课题，嗯，那心智强度就是控制情绪、管理思绪的一种能力，没错。然后我觉得外在环境不管如何变化，一个心智强度强的孩子，甚至是妈妈，他都可以行为正向，而且能自我实现。你怎么可以讲出马上讲出这么有哲理的东西？这是没有啦，这是我看完书的读后心得。我有个人供小书迷啊，对，对啊，看完以后的心得，我就归纳是这样。那我为了要让就是很多的爸爸妈妈知道说心智锻炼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我做的这一个板子，大家来听听看，如何教孩子不受影响？我从这本书里面归纳出来五点，齁，归纳出来五点。第一个要戒除什么？我觉得孩子跟家长要开始戒除一件事情，拖拖拉拉。当然孩子比较多啦，但是这是需要练习的。在美国有很多很多的研究发现，拖拉的孩子或拖拉的大人的话，他压力是比较大的。所以我觉得这一件事情是需要，如果它是有效率的，即知即行的，我们就要奖励它。好，这是第一个。你有听到重点的话，你稍微抄一下笔记哦。这是我读书心得啦。好，再来第二个，要忍耐，忍耐什么？我觉得要教孩子一件事情，大家稍微看一下，要教孩子一件事情就是，孩子如果对批评可以不急着反应的话，我觉得这个比较好，这是需要教的。嗯，因为他们像很容易受人家影响的，就是
一有风吹草动的时候就开始就是跟着走，没错，情绪跟着走，专注力跟着走，然后他的稳定性刚才你讲那个东西都会跟着走，所以我说要教孩子对批评这件事情不急着反应，尤其是接下来的网络世代，没错，你记不记得我上次跟陶子姐在直播的时候，好，这次有请到浩宇，我们都很熟啊，对啊，齁，就讲说未来的网络世代，如果你很急着跟着反应跟着做动的话，除了你是一个低 EQ 的人以外，你也是一个心智强度不够强的人，而且你容易被人家看，没错，人家就知道，所以要教他判断，学等待，用脑袋去思考，然后不要用情绪去思考，才不会掉入陷阱，对，好，这很重要。再来第三个要教孩子的，好，如何教孩子，第三个就是态度。我从这本书里面 看到就有点是在孤独力的那一章，态度是什么？态度就是教孩子失败的时候自省不自责，很多人是自责不自省啊。你这个自省不自责用的太好了。对啊，自省不自责，我从书里面看到是自省不自责，因为 会反省或会自省的孩子不容易受到别人影响，但反过来说，自责容易自责的人很容易受到人家影响。浩宇老师，这样说对吗？没错，因为我以前就很容易自责。啊、所以我跟你讲，你为什么要看浩宇老师的书？因为他是这样，我是一路这样走过来，他是这样子走过来的。然后里面还有棒球选手的这个这些例子，那是比我们现在面临的困境还要更困苦的。它是很真实的东西。对，很困苦的，所以。教小孩一定有挫折的地方，那孩子一定也有会面临挫折的地方，但是我觉得这些点蛮重要。第四个就是专注，其实他书上里面也有写到，教孩子专注在能掌握的事情上面。没错没错。啊，你可不会跳舞，你可卖干去跳舞啊，你可唱歌就好啊。对啊，你会心理学，我们就搞心理学；你会脑科学，我们就搞脑科学；我们会教养，我们就讲教养，不要再扯东扯西。我觉得这观念要给孩子，给孩子什么？教孩子一件事情，就是自己去看到自己的强项，不要硬跟风。我觉得现在很多年轻世代的孩子就是会去跟风，跟完了以后很挫折，他觉得那为什么那么强，为什么我都不会，不行，对对啊，那个街舞怎么这样子，我练了半天怎么说，你的强项是街舞吗？看不见自己的独特啊。对 对, 對，你的强项可能是科学啊，你的强项可能是语文啊，对，或者是美术啊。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未来可能有七成的工作，现在的工作会消失嘛。那你有没有想过啊，我们可能孩子那一代的时候他已经不是我们现在的这些工作，那他只能看到自己的独特性，对，而且要专注的看到自己能掌控的那一个独特性。好，那这个就是大人要教的，我现在列出来的五点都是大人要教的，很重要，这真的很重要。再来最后一点就是示范。好，浩宇刚才其实也有讲到示范什么，示范就是一种身教，父母对挫折要有正确的示范。如果你没有正确的示范的话，孩子在学你，所以现在孩子的课题是我刚才有讲到学习怎么样跟挫折相处，我觉得不见得是克服挫折，不是每个挫折都能克服的，其实没有办法克服，对不对？它会一直发生。对啊，你怎么可能你每一个阶段都会有挫折，譬如说你养三岁的孩子会有三岁孩子的挫折，五岁的会有五岁的，八岁的，然后再来十岁越来越叛逆的等等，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学习怎么样跟挫折相处，而不是完全都一定教孩子说你要克服那个挫折，你不要哭，你不要怎样怎样怎样，我觉得那个相处比较会相处的就不容易受人家影响，对，因为他平常就像你刚才讲，跟那些剑都已经在一起的，对，他才不会遇到的时候说在那叫，怎么好可怕。对，你洪哲，你刚才讲的时候，我就想到，你看我们有时候会讲说，你要克服挫折，你要克服挫折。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们在跟孩子讲这句话的时候，其实某种程度，我们这句话不只是在跟孩子说，我们也在跟自己说。真的。啊、我就一直在强迫我自己说，我也要克服挫折，我也要这样。对，那我讲我自己实在是说，比如说你刚最后那个示范，我其实每一点我都非常有感。对，刚讲到示范的时候，我就想到，比如说我们有的时候都会夫妻吵架，那我也会跟老公吵架，可是每一个时刻，比如说家里面你如果发生一些比较不好的事情，我相信很多的父母第一个想法，如果你又是前面那种会自责而不是自省的人，你就会开始一直跟自己讲说，我怎么这样，我给了孩子不好的示范。对，然后你看到孩子有什么拖拖拉拉哪一些行为，你现在看了这么多什么大家的观点，你可能就会觉得都我害他的，然后所以我们这样就会形成一种负面循环。对对对，可是洪哲的这五步我觉得非常非常有道理，就是你可以透过你怎么样示范再拉回来，对啊，对啊，让它产生正向循环。比如说我第一次醒悟的时候我就做了什么，
我跟我老公吵架的时候，我也知道吵得很凶，我知道孩子在旁边吓到。嗯，那我后来怎么样？我把女儿叫过来。嗯，我就说，你知道我们刚刚在干嘛吗？嗯，孩子第一反应的时间，大家觉得他会干嘛？装傻。嗯，他就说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在干嘛。他知道骗谁？他当然知道。对啊，我就说我就会直接告诉他说我们刚才吵架。嗯嗯。然后爸妈就会说哈，自己直接承认，你一定要承认，因为你要面对自己。然后我就会问我小孩说，我就说你跟弟弟是不是也会吵架？嗯，其实每一个挫折的时候都是示范的好时机。对对。然后他就跟我点头，他说他很会吵架。我说我们刚吵架，就像你们在吵架。OK OK， 你在降低那个伤害。对，我在告诉他。超好，难怪是心理学。然后我就说，可是我刚刚、啊、我刚刚是不是处理的很不好？对。然后我就会跟他讨论，我就说那我们以后一起练习。最后我还给他打勾勾。嗯嗯嗯 嗯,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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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所以当有一件这个事情的时候，他其实本来是一件坏事。嗯、可是如果你像刚刚第三点，态度上你不要忙着自责，你可以去自省，对，你就会发现我在跟孩子我在示范的同时，其实我也重新疗愈我自己，跟我自己对话。哇，这讲得太好了，所以我真的觉得孩子是礼物。哎，对啊对啊，所以心智锻炼真的很重要很重要。对啊，你这样讲完以后，我就讲最后我讲一个例子，我自己的孩子也是一样，不受人影响。我的小朋友念的班级里面有很多很多的特生，好、哦，很多的特生、嗯嗯哦、过动的孩子、哦嗯、然后亚斯伯格的孩子、嗯、这么多的那个孩子，老师的班级经营很不容易、嗯、很不容易、嗯、有一次我的孩子就问我说爸爸， 他是班长嘛，他自己觉得我管秩序都管得好累、嗯、对啊、哦、然后他说爸爸你为什么不帮我们转学，因为他们班前提是很多学生 转走了，因为特生所以转走。我不觉得完全是特生，但班级经营现在越来越困难，就是大家觉得很难管秩序，很乱七八糟等等这样子的。那我们又不是念什么贵族学校。你看我刚刚就示范了一般大众会有的标签化。对啊，对啊，对啊，对啊。然后我孩子就说，你为什么不帮我转学？因为很多同学都转学啦。好、嗯，或许他在问这件事情的时候没什么意思。对。然后我们就跟他讲，我跟妈妈就跟他讲说，你要学习在团体里面。不被人影响、嗯嗯、这是你的课题、嗯、所以就是对没错，一个坏的他还是有他学习的意义。很多家长在网络上面问我一件事情，就是说、嗯、老师班上都有坏孩子会互相影响啊、嗯、会怎样怎样、嗯、然后我就说那这个时候就在考验你的教养、嗯嗯、你的教养能不能把孩子教成一个不容易受人家影响，或者是他看到一个坏的行为的时候回来会不会跟你分享，对，然后你才有机会去从里面去对他机会教育。对，没错，就是你刚才那个例子啊。是，所以我说我听完你那个例子，我觉得很好。你讲的我觉得都很有感啊。对啊，真的。就是你刚才那个例子，我说延伸下来的时候，我就讲觉得说，哎，真的哎、嗯，你自己的身教在教育这些孩子的时候，就是也自己在吵架的时候，也可以跟孩子去进行教育。我觉得这是现在父母比较不能做到的部分，我们要继续学习。对，其实对不对？强大的心智就是心智锻炼，帮人一件事情就是不管我在什么处境下，我可以知道我自己在干嘛。真的，就像我儿子，他到最后会发现，虽然好像是人家捣乱，可是其实你知道那个人是为了挺他，有时候才会去打人。对啊，因为他觉得别人怎么欺负我的好朋友。是啊，所以我们要看到这个东西才有办法去做选择、嗯、对，好，希望你今天听完这一集、嗯、心智锻炼要赶快动手去选书啦、啊、过年的时候你才会有书看啦、啊、好，希望呢今天的这一集如何教孩子不受人影响、嗯、帮孩子训练心智，帮助他未来成功这一集你喜欢，我们会把跟浩怡老师的影片呢我们都放到我们的 YouTube 上面哦，如果喜欢的话一定要帮我们分享哦，我们过完年以后再见，拜拜。